留我的颜值，欣赏我的气质。兄弟们啊，今天来这个地方不是粉丝告诉我的，也不是我自己找的，是黑粉头子带我来的。哦，他说他在这里钓20-30斤鱼，还被老板笑话，说他是钓的最少的。昨天我也给他开了份虾戳，他过来钓的非常好，说挣到老板10几块钱。今天我来了，看能不能多整点。走，这个地方是佛山的一个城中村啊，具体在哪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我躺在车上一觉睡醒就到地方了。哎呀，这小环境还是挺不错的啊。就这里啊，这里啊。这地方我们也不熟啊，反正今天头子说坐这里，我们就坐这里。这种综合混养的汤啊，搞点黑巧克力给它打进去。这玩意儿啊，工程级啊、鲤鱼啊、草鱼啊、青鱼啊，什么鱼他都喜欢吃，包括鲫鱼都喜欢吃。一来先打2把下去。OK， 这里收费多少钱？100，回3块5。我操，老板打不打翻倍？鲫鱼3包，搞个半包，加点这个大薯剂。我们今天主要的目标鱼就是钓这个鲤鱼和鲫鱼啊，药酒啊，这玩意儿都来点。颗粒9米，双重流鱼。好了，水比大一点点啊，我们主要是拿来做底窝，等下直接给它抽下去。香香甜甜的，带着一点中药味儿。这个肯定可以钓到大母猪。这种混养汤到了这个季节啊，我们就用虾戳，一个东风盖子100毫升的水，先加100的水来打，打碎一点，再来100的水，再搞一杯。综合堂的鱼拿一那么金贵，多给它掺点钾，多搞点蓝化素。像我们去钓鲫鱼的话，那个水就少放点。这综合堂的鱼它比较傻一些，生香药酒给它来一点。OK， 那静置。今天我们用一只汉坤超竞技4.5米的5H， 这种综合汤啊，开竿我们用的长一点，1.2的主线，0.6的脚线。钩子的话，我们打个7号或者是8号的狼角袖。浮漂用一只船长新款的这个羽毛漂。这个虾戳啊，直接给它团起来就好了。我就喜欢用这种软一点的，水比大一点。我今天这个水比的话，几乎都用到快1比2.5的水，1杯南瓜酥2杯半的水了。主打一个经济10块钱开出来这么大一坨，一切准备就绪，下货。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必须先下。我跟你讲，等下我让你拿去洗车那里用高压水箱给我洗干净哦。好，钓鱼先下户，风采遭不住。来，搞2个虾戳，先找个底。走你！你先给我怎么说来着？3竿箭口，10竿箭口，20竿必中鱼。我操，兄弟们你们听着啊！就是好像是有，好像有点学问了这个。来，带个小炮，先走几竿啊。泡开的也比较湿，我做底窝，让它有点味型，冬天又愉快啊。前期啊，我们先钓快一点，钓个10几竿，刚刚带散炮。如果说有交流或者是有信号了，感觉到鱼进来了，这个的话我们就把散炮停掉，因为它这个鱼啊都是钓起来又放回去，钓起来又放回去。这种鱼的话，如果说窝量太大，它可能会有点怕。所以今天我们的味型啊各方面都打得比较清淡啊，静悄悄的来把这个鱼就给钓了。哎，煎了一口。又来，又给了一口，这不像是大鱼的口啊，这像是小杂鱼的口。哎 ，A 的搞，罗非啊！今天晚上吃啥子？罗非鱼，我操，好陌生的面孔啊！我感觉，突然之间对于这个鱼种好陌生啊！我操，今年1年没有专门钓过罗非，破规了，真的是20竿内上鱼啊！其实我们在广东啊钓这种综合汤，很多粉丝质疑一个问题，说，哎，为什么每次你钓的时候直播时候都没人呢？兄弟们啊，这个行情就这样，各行各业都有影响。我总不能说我来钓个鱼，我还带几个人出来吧，还做个配角儿。我操，一个火箭口啊！我操。耶，在甩头啊！耶！我操，这好像不是个什么正经东西哦。青鱼，真的是黑的，黑碗。我打了黑巧克力的黑碗，真是黑碗，搞不起来。我操，大哥给个机会，大哥我换我1个月打龟，你上来。哎，这个甩头，真的是黑碗。大哥给我个机会，求你了。哎，乖，对。
看到没有？这黑草颗粒一打下去，我就知道会有这些东西进来，没有那么大，10斤以内。哎，拖了一个钩了。哟！我跟你说，你这是换着老子夏天的时候，我嘎就给你拽上来。你欺负我吧，你现在就，哇操，这个屌毛的耐力比我的耐力都还好。我钓了8、90斤的鲤鱼，我也就溜个10来分钟啊。他这8、9斤的，他溜这么久。2个象吧，小宝贝儿，翻！哎呀，个老嘚儿了！你算啥？正口看到没有？你看那个钩子在哪里？没进来吧？奶黑一尾啊！你看，硬是把它溜翻了。搞里头补个小窝子，种号塘，随时都有惊喜，好玩。刚刚上一条青鱼啊，明天能把它搓大一点啊。耶，又来口了。什么情况啊？开个虾撮来钓鲤鱼工程几的，你们给我罗非草鱼来绕窝子？咦哟！姐来喽！这个小卡勒米我嘎就给它飞超了，溜它！又是黑的。哦呀，我的窝子！我操，这不能打黑巧克力啊！打了全黑碗，全是黑碗，我操！花样还挺多啊，这里。我们钓几竿，给它掐一竿散抛，也不适合刚刚去带，因为这个口啊它也不快，我感觉还是有一点小鱼的。只能说呢，现在温度低了，小鱼的活性没那么好，但是还是有小鱼在闹。捅了罗非窝吧？罗非它开口啊，今天。这个飞可以长很大的这个品种，这个我们钓的那种特别大的罗非都一个品种，你看这么小都已经有那种厚墩墩的感觉了。像大飞一样。对，换个5.4米啊，后面那个修路的那个设备，对，感觉那个鱼都吓到了。钓长一点，这边浅，第一次来，按老板起来说那边水深一点，我们下回要再来的话就钓一下那边，这边也有鱼钓，但是都是些小的，换个5.4米。钓远一点，我感觉效果应该会更好一些，会更明显，因为窝子里明显进鱼了，不敢进来吃。我估计我这个调好漂，第一竿怼出去，可能就要中个大鲤鱼，鱼窝边很多泡，或者是一条青鱼，反正就是比我刚刚在里面钓的要大一点。来，第一竿就有惊喜，你看着啊！爽，这比钓鲫鱼爽多了，这多好玩！哇，这皮毛好漂亮！哎呀，小母猪一条，1片鳞都不带少的。大鲤鱼，我操！来，哎呀，这头甩的，你看，咦，好过瘾啊！像个胖墩儿一样的。这个猫有想法，来给你，去啊，去啊！个傻猫，我操，这个太好玩了。哇！我操，这么大一条！这条是公的，长得就粗犷，没有刚才那一条那么好看。你看这杆子很粘鱼的，它想冲都冲不动，你看到没有？它一直在那个范围，回来就在那个范围，它都摆不动，你看到没有？它想往外冲都冲不出去，这他妈才叫钓鱼啊！这平时嘎嘎飞科有啥意思啊？这个你总算是干了一回人事儿。就这种鱼钓起来，你收100块钱，一点压力都没有。前面抽个2、3团窝子，撒点颗粒。搓到南瓜酥，嘎嘎干就完了，又没啥技术可言，有口就削，削到了就削到了，没削到就抛下一个，爽过瘾。鲫鱼一条，100块钱有这么大的大板子给你钓不香吗？这也有8、9两了，没把握的不打。工程鲫来了，严格来讲，黄金鲫。我操，这是不是跟那4倍鲫的头一模一样？飞不动，我操！大，这个叫大，兄弟，我们好歹是见过世面的人，你居然跟我说这个鱼大，操！
你昨天来钓的全是鲤鱼，我一来钓的全是鲫鱼，鲫鱼小王子就是不一样。你抽了3泡鲫鱼就多了。你的意思是说我们的鲫鱼散爆很对口，是不是？对，全是鲫鱼哈。对，我有道理。今天年终奖多给你发一点。好。耶，有点重量哦。点头，好像是黑碗。小奶黑，我操，0.4的，现在0.6的溜起来了，这0.4慢慢来。这个杆子我不怕，我就抱着。此时此刻，这龙凤尾的优势充分的体现出来了。大鲤鱼，我以为是个小奶青呢，不露头，搞了半天是个母猪。母猪我就要顶你了，母猪。我3踏步进来，哇操，这个大小刚好，拿回去玩，好玩，很多惊喜。你说野钓嘛，我们这边没有这个资源，但是这种综合塘啊，它也能钓出那种不一样的感觉。就是有可能你这一个口出来的是鲤鱼，下一口可能是青鱼，然后又是鲫鱼，也有未知，这种感觉很爽。其实钓鱼的人都喜欢这种感觉啊。有人说啊，黑金钓鱼啥意思？不是野钓，大哥，得有那个条件啊。哎，收竿鱼，完美，压哨鱼11.50，你看，哎呀，结束，收费100块钱，回3块5一斤。这个鱼你说钓的过不过瘾？去外面花几百块钱，肯定也是钓这么几个鲫鱼。到这里来，不光有鲫鱼，还有鲤鱼，还有青鱼闹脖子，不错不错。有空我们再来玩。老板，把鱼回来啊！看看有多少？没有多少，没多少，我靠，没有多少，我撑不动了，我操！看我们那边，哦呦，40多斤，50斤的样子。上岸了，闭着眼睛都能上岸，你这里钓鱼。你看19公斤，那才38斤，38斤还要减个鱼护5斤，33斤。因为今天我们钓的鲫鱼比较多啊，鲫鱼呢又是那种塘底的鱼，鱼比较瘦，尾数看得多，实际上不怎么压秤，还是好玩。毕竟收费在那里摆着的，收你100块钱，这多好玩是吧？下回再来。总长线多少？你刚才说16米啊？我靠，那么大个塘，老板说他这里的青鱼经常闹窝子，过2天我们过来给他解决一下这个疑难杂症。球盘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。这种综合塘的话，其实像天凉了以后啊，你要是在饵料方面很迷茫的话，你就用南瓜酥，就用虾戳来钓，不要做太大的窝子，抽个2团带有味型的这种底窝，然后就戳南瓜酥去钓，前面可以戳大一点，窝里进鱼了以后就戳小一点，钓个几条鱼又戳大一点，一直反复就这么去钓。进鱼了以后，适当的可以守一守。没有鱼的话呢，就打频率，过2天再来搞它的青鱼。撤。